台中有一名从事资源回收80多岁的陈姓驾驶，在8号下午，他是开着货车回收一台大型双门冰箱，但疑似贪图方便，就把冰箱是绑在车尾，再放到滑轮上要拖回回收厂。冰箱一路左摇右晃，竟然是意外擦撞到停在路边的高档进口车。 有没有看错？画面中的蓝色小货车竟在车尾绑起绳索，直接拖着大型双门冰箱左摇右晃，就在马路上惊险移动。而这一晃还擦撞到路旁停放的深色高档进口车，但阿伯没停下，当场肇事逃逸。民众直击直呼阿伯出事啦！这台车后边那个坡呢，伊做行。老伙仔人啊，伊就叫一喙仔咧疏肺啦，无法度。老啊8、9、10岁啊，也咧叫呢。 民众目击时间是8号下午2点多，地点就在台中沙路光华路上。而当时开车的就是这位在做资源回收的80多岁陈姓驾驶。你知影去弄着无？嘿啦，唔知，唔是弄着啦。我后面再找物件，后来又去甲卡着啦。进高车，然后要找你赔，你唔得。我无法啊赔，无度。 我哪会钱？他疑似拒载回收冰箱，但车子满了放不下，贪图方便，只用绳子绑住冰箱，在底部放上滑轮，准备拖到回收厂资源回收，却意外酿成擦撞事故。因所载运的回收冰箱未依规定放置捆绑于车上，载运人客货物不稳妥，行驶时显有危险。 处汽车驾驶人3000元以上至9000元以下的罚款。而遭回收冰箱撞击的是台高档进口车，左后车尾留下刮痕。当时车主就在车上莫名遭撞，幸好只有车损，没有造成民众受伤。不过货车驾驶这下回收冰箱的钱，恐怕还不够付车辆维修费，真的得不偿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